昨晚拥有“男版张惠妹”之称的台湾地区歌手张新杰在上海举行了一场温馨热闹的歌友会。此次上海之行，他带来了新专辑《打开心结》。在当晚的歌友会上，他除了与歌迷们近距离互动之外，更是轮番奉上了《彩虹》《爱了就沉沦》《继续奔跑》等多首好听的歌曲。他沧桑沙哑的嗓音和深情款款的演唱，赢得台下歌迷接连不断的掌声和鲜花。此次上海歌友会上，张新杰除了演唱自己新专辑的歌曲，还自弹自唱了一首由林俊杰为张惠妹作曲的《记得》，在他的演绎之下，也别有一番张新杰版情歌的味道。采访中，张新杰表示，林俊杰、张惠妹、陈奕迅等人都是他非常欣赏的歌手，他也很希望有一天能够与这些乐坛前辈同台合作。那其实我也很像林俊杰他的东西我也很喜欢，对，他也是一个创作才子，然后还有像张惠妹啦，还有陈奕迅啊，那都是我自己很喜欢的歌手，那希望就让自己再努力吧，再努力，希望可以有一天可以跟他们一起。乐视娱乐上海报道。